单位。就是这么一个方正的盒子，一辈子的悲喜，一辈子的荣辱，一辈子的平淡与激荡，写满四壁，楷体的付出，草书的纠结，意气宋体的用长。没有谁是为单位而生的，但多少人却要在单位里终老。是的，一辈子的光阴实实在在地扔在了单位里头。无论来的时候曾经多么光鲜亮丽，单位最终还给你的不是一个头发花白的老头子，就是一个皱纹纵横的老太太。没办法，还是那句话，风流总被雨打风吹去。在一个单位里待久了，时不时会陷入到一种情绪之中，痛苦不堪。痛是因为一眼看不到头，苦是因为一眼又看到了头，不堪是明知痛苦却无处可逃，看不到头是生活除了重复就是重复，不咸不淡，毫无新鲜可言。看到了头是一辈子的光阴就这样了，不死不活，再无改变可言。无处可逃的意思是，明明知道这个地方不是自己最好的归属，却还得死皮赖脸的待下去，把它带成最后的归属。多少人在单位里挣扎着，他们在得与失之间进退两难，在荣与辱之间忍气吞声，在脸色与角色之间委曲求全。这样的人一般都正直善良，眼里容不下沙子，看不惯小人，见不得卑鄙之事，却也容易瞻前顾后，畏首畏尾。最后卑鄙是卑鄙者的同行证，挣扎成了挣扎者的墓志铭，挣扎成全了另一种意义上的苟且。本欲主动出击，利弊权衡过后退让了，想要据理力争，寸度行事过后放手了，然而心中又分明不敢，于是一次次关涉单位的斗争沉到心里，成了一场场自我折磨。多少挣扎最后都演变成了自我折磨，骂一阵，笑一阵，爆发一阵，冷静一阵，怨愤一阵，宽慰一阵，一阵在胸腔，一阵在九霄，一阵英雄气长，一阵英雄气短，但长阵更短阵，无处觅归程。这样的挣扎是对一个人尊严和信念的巨大摧残。单位是一棵枝枝纵横的大树，每个人都是为利益而飞进飞出的雀子。最肥美的单位是油水足，最舒心的单位是人事简单。会不会有这样一家单位，两全其美，既油水足又人事简单呢？答案是没有，因为它违背了两个原则。一，有利益必纷争原则。二，人性贪婪原则。大凡有水肥美的地方，周围总会埋伏着无数的欲望，而欲望丛生的地方不会有优雅和谦让。其实待在一个清贫的单位是美的，至少你会活得简单。此间没有尔虞我诈，没有勾心斗角，没有争名夺利，没有得宠失宠，没有欺侮霸占，什么都没有，除了几个干巴公子，几个干巴人，一缕清风，几轮朗月。没有大风光，却有大自在。有的人喜欢窝在清贫的单位过生活，要的就是这个清静和轻松。这个世界上有一批这样清风朗月的人，他们心底是朴素的，只要能养家糊口，绝不多生一丝贪婪。他们有是一样的内心，养个花，种个草，便也觉得得到了人生的全部。不可否认，也有这样的人，哪个单位里都会有几个得志的小人。当然了，阴暗的东西在成全他们的同时，也终会毁了他们。道理很简单，在利益那里总会有一种阴暗吃掉另一种阴暗。在这个问题上没有双赢，只有你成我败或两败俱伤。在一些单位里，上司决定的往往不是单位的命运，而是单位里人的命运。上司的一句话，有多少人得意，有多少人落魄，又有多少人一脚天堂一脚地狱。上司的阴晴左右着天底下多少单位人的寒暖。上司并不强大，是上司的权力强大。一个上司走了，
还会有另一个人带着权力来管着你。所以你永远赢不了上司。要想在一个单位顺利地待下去，你所要做的只能是战胜自己，要么强大到你不可或缺，要么弱小到凡事都逆来顺受当然了。这是一种最悲怆的战胜。人世间多少人以这种气血的方式换取着单位里的一点点日月天光，最倒霉的命运大概是有一个与你势不两立的领导，他管着你，你一辈子待在这里，他也一辈子待在这里，永远没有离开的迹象。于是生活就真的成了一场看不见尽头的挣扎和煎熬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